はじめまして、ヨウキンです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欢迎来到我们的日语课堂。首先，我来考考大家，请看题。这里的三种文字，哪个是日语呢？一、二，还是三呢？其实，这三种都是日语，只不过所处的时期不同而已。那么，今天呢，我来和大家聊一聊语言与文化，和日语的大致演变过程，请跟着我一起往下看吧。我们都知道，语言是文化的重要载体，文化对语言有制约作用。自古以来，人类社会积聚下来的文化遗产，给语言留下了深刻的烙印。人类的语言是人类社会文化中的语言，它与人类社会、人类的文化有着许多密切的关系。同时，文化的发展离不开思维，思维活动离不开语言。可以说，语言也是文化发展的基础，是文化的载体，又是文化的反应。语言在所有人类活动中起着非常重要的作用，是不可缺少的一种社交生活的必备工具，它促使人类走向更大的进步。各国独特的语言也避免了人类文化的一元化，造就了人类文化的多样性。我们要感谢各种语言文字的存在，让我们能够记载，能够向子孙后代传递。根据古事记和日本书记中记载，日本在公元三世纪末四世纪初引入汉字，在那之前一直处于无文字的口口相传时代，直到奈良时代才开始用汉字来记录日语。所以日语的文字记录至今仅有约1400年左右的历史。我们必须知道，因为日本有自己的语言，而且和汉语完全属于不同的语系。我们的汉字既是表音文字，又是表意文字，而日本人只取了汉字的音，舍弃了汉字的意。请看这个例子，读音是呀ま。呀ま在日语中是山的意思，和汉字的夜、麻这两个字的中文意思完全没有关系。这样的汉字在日语中叫做漫夜伽那，漫夜假名。顾名思义，假名即假借的文字。那么真名是什么呢？当然指的是我们的汉字啦。独创的汉字使用法打好了日语文字的基础，这也是后来日语的平假名、片假名的开端。公元794年，日本由奈良迁都至京都，开启了日本的平安时代。平安时期以贵族和僧侣为中心，开创了日本独有的文字和文学。这个时期取万叶假名的一部分，创造了片假名。片指的就是不完整、一部分的意思，写法特点是一笔一画。请参考片假名的来源汉字表。同时，平安初期日本的知识阶层将万叶假名写成草体或连写，逐渐产生了平假名。最初的片假名和平假名一开始是一个音对应多个汉字，经过长期的演变才慢慢固定了下来。终于到了江户时期，以东京为中心的语言成型，江户语成为了公用语，为近代日语打好了基础。江户时代是近代日本的开端，发音、词汇都非常接近现代日语了。那是因为文化中心从京都迁往江户，自然江户语就成为了主要语言。从这里也可以看出，
语言是随着政治、经济中心迁移而发生转移的。明治维新以后，江户更名为东京，日本文字在这一时期也引发了很多讨论和改革，特别是关于汉字的留存问题，有人主张废止，有人主张删减汉字，众说纷纭。最终1981年日本颁布了1945个字的常用汉字表，其余用假名表记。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的日语表述是这样的， NHK のラジオ講座を聞きます。这是一般日语的表记方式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日本文字由汉字、假名、罗马字构成。汉字用来表记日语中的汉字及和语词汇，假名多用于表记没有汉字的词汇，或在句中担当语法功能。片假名多用于表记外来语和一些特殊词汇。罗马字常用于表记人名、地名、商标名等等。我们来看看这个词的读音，春夏秋冬，在日语中有两种读音，春夏秋冬，以及春夏秋冬。大家听说过日语的音读和训读的说法吗？第一个读音是音读，第二个呢是训读。汉字有音读和训读两种读音，在今后的学习中请大家特别注意这一点。汉字进入日本，不仅读音，书写也发生了不少的改变。另外，日本自创了部分汉字，这部分汉字不仅读音，书写也要特别注意。而且日语的语序相对比较自由，只要保证了主、宾、位这个顺序，其他的修饰成分相对可以自由一点。请看这个句子，我和田中先生一起在咖啡店喝红茶。私は田中さんと喫茶店で紅茶を飲みます。而且大家会发现，不同于汉语和英语，日语的助词是后置的，这个时候黏着语的特性就凸显出来了。希望大家通过本课程的学习，能知道日语是一门怎样的语言，能够用简单的日语讲述自己或自己身边发生的事情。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并爱上日语，跟着我们开启一场美妙的学习之旅吧。相信自己，你能行。